张昭仲押着文泰来还有于同两辆车往前行进。他原以为呀，在这行进路上一定有红花会的人来打救他们，可是万万没有想到走了两天一切平安。张昭仲这心里边反而有点放松警惕了。张昭仲心里想啊，看来红花会这伙人终究还是一帮乌合之众，我现在调了400名清兵形成一支队伍，又有参将副将跟着我这么走，大概他们看见这个阵势也不敢造次了。好，你不惹我，我就不惹你。所以旁边有人就问他，张爷，您估算着这道上还会有事吗？张昭仲说，我估算着他们不敢来了。对对对对，甭管怎么说咱们人多呀。前边走到了双井子，在这个地方打了尖，然后又往前走，走了有那么20-30里地儿，就见大路旁边有两个小伙子袒胸露背在这个树下边坐着，旁边那树上呢系着两匹骏马。这两匹马你一看这就是好马。有两名清兵啊，走着走着那两名清兵一看，哟，这两匹马好像官马呀。其中两个清兵互相一递眼色，这两名清兵就过来了。哎，这马谁的？这两个小伙子站起来就过来了。哦，这马是我的，我告诉你们俩啊，这马我一看就可以看出来这是官马。说，在哪儿偷的？这其中有一个面目英秀的男子就说了，老爷，我们都是安分良民，我们怎么敢偷马呀？不是偷的，这是我们家自己的。这个清兵一听，你们自己的？你们家自己怎么能喂出这样的好马来呀？我告诉你，老爷现在走累了，借给我们骑骑。另一名清兵在旁边就笑了，我告诉你，借了骑骑骑不坏，别害怕。那个汉子一听，哦，老爷要骑，那好那好，那是老爷赏脸呢。小人进得出门，就算遇见贵人了，那您就骑吧。这清兵一听乐了，哈哈哈哈，小子，瞧这意思你还懂点事儿啊。说着话，这两个男子站起来，这两名清兵就走到了马前，走到马的跟前解下缰绳，一边牵着这个马，一边嘴里还得说，哎，这匹马我估算着错不了。旁边那两个汉子还说呢，老爷，您骑这马可小心点，别摔着啊。这清兵就笑了，他妈的，别胡扯，老爷骑马童子功，嘿，我跟马都摔过跤，还摔着哪儿的事儿啊。走到跟前一裸丝，将左腿一认蹬，右腿还没等抬，这左腿认上蹬，右腿刚要抬的时候，旁边这个小伙子过来一个扫堂腿，一扫他的右腿，咣的一下子他就躺地下了。这个一躺地下，另一个清兵还没等伸手牵马，那个人上手一晃，他右手啪就给他一个嘴巴，这一个嘴巴把那个清兵打得转了一个圈，哟，哪是北。同时这两个人把两名清兵抓起来，肉就扔到大道上了，把这两个清兵给摔得吭哧一声。这两个清兵这一挨摔，整个这支队伍可就乱了。哎呀，这小子干什么的？你们是哪的？就看这两个小伙子翻身上马，直接就冲到第一辆车前。车前面走的这几个清兵不敢拦路啊，那是马呀，你一拦的话就让马把你踩趴下了，所以他们往两旁一闪，马上这两个人冲到这车的前面。
那个脸上有伤疤的汉子左手撩起了车帐，右手的单刀唰的一下子把这个帐帘就给拉下来了，往车里边就问：四哥在里头吗？此时温泰来抬头一瞧，哎呦，十二郎。他刚一说十二郎，就听那汉子说了：四哥，我们走了，你放心，一会儿大伙就来救你。守车的就是程璜和曹能这两个人，两个人原来是骑着马守车的，一看有人冲到车上去了，所以两个人马上就过来了。这个时候，那个面目白净的汉子挥动这一对护手钩，精兵往上一冲，他用护手钩左右折拦，忽然间吹了一声口哨，转弯，两个人接着是纵马落荒而走。这几名侍卫想追，追了一阵没追上，然后他们又一回来，所以他们的神情谁也不轻松了。车虽然还是往前走，这文泰来虽然没被救去，但是他们觉得形势危机。这张昭仲在后边不是没看见呐，张昭仲想要往前来，当他赶到前面来的时候，那人已经走了。旁边的人就跟张昭仲说了：张爷，看来这事儿不那么简单呐。张昭仲说：就是嘛，所以我说大家一定要提高警惕，红花会里边这帮小子绝不能就此善罢甘休。当天晚上他们住在了清水铺，第二天早晨起来又听见兵卒惊叫，呼噜呼噜来回说：啊，这是怎么的，出事了，我看你了不得了。这曹能跟平棒仙两个人先出去了，查看了一圈回来了。张昭仲就问他：怎么的了，外头出什么事了，这么乱？嗨，别提了，咱们有十来个清兵啊，这胸口啊都让兵刃给伤了。伤了？人怎么样？伤得重吗？还伤得重吗？都死了，都死在他那岗位上了，是吗？哎呦，他是用什么兵器伤的？说不清，不知道。嘿，这些个清兵知道这个情况之后，各自交头接耳，他那疑神疑鬼呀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，怎么死的都不知道，这怎么回事？到了第二天，他们又往前行进，住在了横石，这是个大镇子。大队人马把三家客店都给住满了，还占了许多的民房。晚上了，忽然间这客店起了火了，四下大喊：着了火啦，快点救火呀。这一喊救火，这张昭仲呢命令所有的侍卫：你们就守住文泰来，守住那个于同，闲事不许管，救火你们不要参加。这一说，有一部分人守住这两辆车，所以其他的人有的去救火了，绝大部分没动。为什么？这是张昭仲的命令。张昭仲心里明白，心想着火，放一把火吸引我的注意力，这叫调虎离山计，我明白这个，我不能上你们的当。结果这个火呢就灭了，车辆也没有出问题。这个时候就听殿外有人喊叫：哎呦，完啦，这个怎么的啦？张昭仲就问：出什么事了？这个时候瑞大林和那个朱祖荫回来向他禀报，说有不少人呢用那个飞瓦把咱们清兵脑袋都给打破了，也不知道这个瓦是从哪来的，大乱了好一阵呐，渐渐的这才平息下来。张昭仲说：别看我们有几个人受了伤，这还算是好事，今天放火这是红花会的人干的，他们这就叫调虎离山计，我们没中计，这就对了。周围查一查，还有没有红花会的人？周围查找了半天说没有了，说这些个人呢
有的在那放火，然后骑着马跑了。张昭忠说，好，谁追了没有？曹能在旁边说了，我追了，我带着人马追他了。张昭忠说，咱们伤亡了多少弟兄？曹能说，咱们啊，连伤在亡啊，大概有那么几十位吧。张昭忠说，这些个匪徒，逮住几个，杀死几个，杀伤了几个。曹能说，这个呀，估计呢，我们呢，捉呢，想捉，没捉着。哎，要说他死了多少呢，反正他们也能有死的，他们的尸体我们没看见，这个就没法统计了。张昭仲心想，他娘的，你就说你废物得了，哎，这就说明我们死了这么多，人家一个没死。哎，张昭仲说，行了，我知道了。曹能就说了，这些个匪徒啊，这脸上都蒙了布，个个武功厉害呀。哎呀，可真是奇怪了，他们一不劫财，二不劫物，就是冲着咱们弟兄下手。您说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听说临走的时候还给这个店房掌柜的二百两银子，说把他们这个房子给烧了，赔他的钱。张昭忠说，你们知道他们是不是红花会的人呢？这个没问呢。好，张昭忠说，曹将军，就这样吧，加强防备，让大家伙快点休息，明天一早上路。好嘞。曹能就退出来了，忙去找客店老板。曹能一见了客店老板，这能耐就来了，就问这老板，哎，我说老板，听说那伙子匪徒临走的时候跟你撂下二百两银子，对不对？这老板一听，哦，是是是，有这事儿，他那个二百两银子就扔到我那柜台上了，这个我不要，他非给。你要了没有？我不打算要，但是他撂那儿了，我把他收到抽屉里了。小子，你这一收到抽屉里，这罪名就成立了。掌柜的一听，脸吓白了，我什么罪名啊？我是什么罪名成立了？你勾结匪患，劫杀官差，你这个店就要关门了，知道吗？掌柜的一听，哎呦，我这位爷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这你也知道啊，你们是住到我这店里的，你说半夜这土匪们来了，他把我的房子点着了，临走的时候给我扔二百两银子，你说我能说还给他们？我要非还不可，这土匪们还不得跟我急了吗？土匪们跟你急了，你就不怕我跟你急了吗？掌柜的说，哎呦，爷，说着话一拉抽屉，把二百两银子拿出来了，爷，这银子都在这儿呢，干脆这银子我给您，这行不行？我交财免灾，这好不好？曹能一看，行，还算你明事儿，哗啦哗啦把这银子划了，装在一个兜子里边，他自己个儿提溜着。掌柜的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留下这个钱，你就是沟通匪患，现在这个钱你交给我了，这就算是存功了啊！你这个店呢就可以接着开了啊！好吧，这曹能提着这二百两银子他走了。掌柜的瞅他背影，心想，他妈的，你们这些官府的人呢，比那些土匪还厉害呢。到了第二天，这些个人在这忙活到午牌时分，这才动身。再往前行走，这个地形是一路山清水绿，草树茂密。走了两个时辰，这个道路渐渐的就成了山路了，越走越陡，两旁边都是高山。走不多时，迎面有一骑马从山上冲过来了，离这个大队呀，还有十多步，突然间把马带住了。吁，这匹马前蹄往起一抬，接着往下一落，就听马上面这个人冲着这支队伍就说了，喂，你们挺好，告诉你们，你们冲撞了恶鬼，
赶快回头，还有僧罗，要是再往东走啊，你们一个个龟儿子就没得命了。他一喊这几句话，这些官兵当时都站在那儿了，定睛一瞧，面前这个人，好家伙，穿着一身粗布的衣裳，腰中扎着一根草绳子，脸色焦黄，这脸有一尺来长，八字眉搭着眼角，鲜红的嘴唇，这不是庙里边那个无常鬼吗？啊，所以这官兵们白天看见了，这是晚上看见，非得吓趴下几个不可。一瞅这人这模样，不少官兵都心里边打盘算，这怎么回事？这庙里那鬼跑出来了，怎么的？啊，其中有一个清兵，忽然间就蹲在地下了，干嘛？吓得腿肚子转筋儿了。大家都比较害怕，这个时候就看那个人一催坐骑，冲着这个队伍就下来了，愣是在这个队伍前边冲进来了，在队伍旁边跑过去了。走过去之后，腿肚子抽筋那位啊还没站起来呢，告诉别人，搀着点我，搀着点我，刚才那个不是吊死鬼吗？这些清兵们说，这白天还能出来吊死鬼吗？啊，别害怕，走走走。给他揉了半天，那位才站起来。曹能这时候过来了，怎么回事？大伙跟曹能就说，我告诉你，刚才过去那个整个一吊死鬼成精，骑着马过去了啊。曹能说，还有这样的事儿吗？啊，走咱们的路，不管他。这队伍继续往前行进，往前走着走着，一看对面又来了一匹马，马上面一看还是刚才那个人，就听那个人带住马头又在那喊了，喂，你们要晓得，你们冲撞了恶鬼，赶快回头，还有僧罗，再往东走，一国国鬼儿子都死了。这些人一看，我的妈呀，刚才这小子不是骑着马在队伍旁边过去了吗？怎么一转眼的功夫他又在前面出来了？哎，他在哪儿绕过去了？所以这些个清兵们一个个的都害了怕了，其中有一个就觉得心脏难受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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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好，扑通坐地下了。怎么回事？心脏病猝发，吓死了。这个一吓死，曹能马上在旁边就告诉一声，快点把他扯到旁边。把这个吓死的清兵刚扯到旁边，这曹能往前一带马，喂，这位朋友留个名姓。他刚说这位朋友留个名姓，就看这个吊客把马一带，顺着斜路奔着山下去了。他走了，这位顺着斜路旁边这么一走，旁边有一个人，谁呀？朱祖荫。这朱祖荫呢，属于不听邪那伙的，他斜刺里一催坐骑来到这个吊客的跟前，把刀往前一伸，朋友留步。他刚一说留步，就看这个吊客用左手伸出来照他的肩膀子上拍了一掌，啪的一下子，这朱祖荫那刀嘡啷就掉到地下了。刀一落到地下，他就觉得肩膀子那么一疼，哎呦，他没拦住他，那匹马跑过去了。朱祖荫从马上面差点没掉下来，这个时候他趴到马鞍桥上不敢动了。此时的张昭仲命令侍卫们守住这两辆车，亲自来到前面观看。朱祖荫在马上就说了，我说张大人，这个家伙好厉害呀，他这一掌拍到我肩头上，我觉得这膀子好像要掉活一样啊，他究竟是人还是鬼呀？啊，张昭仲告诉他，你把衣服解开，我看看。朱祖荫把这衣服解开之后，褪下了上衣，一瞧啊，肩头上一块乌青，这块乌青肿起来了。
张昭仲一看这个，眉头一皱，当时从怀里边就掏出一包药来，把这包药告诉他，一半吞服，一半护伤，然后又命令兵丁把那死去的清兵把他当场埋了，把那个兵丁埋了。埋完了之后，这些个兵丁们可就闹腾起来了，议论什么，很多清兵看见那个朱祖荫肩膀子上那一巴掌了，那整个是一个巴掌印儿，青色的，而且越来越青，后来就变黑了，鼓起来了。这些清兵们有的就说了，我知道这一巴掌打上变成黑色，您知道这叫什么吗？这叫鬼摸呀，只有鬼那个手打在人身上才能这样的。咱们这位朱大人呢，就是让鬼给摸了。这些清兵们一听，那照那么说，那真是鬼了。对呀，这鬼都是晚上出来呀，五更天亮鸡一打鸣他就跑啊，这怎么大白天就出来了？大概是鬼急了呗，这鬼急了也不管黑天白天，他就也往外跑啊。哎呦，清兵当时人心大乱，这时候张昭仲没办法，下令大队停下，在这等一等，把死的那个清兵先埋了，然后再走。瑞大林在旁边说了，张大人，这个家伙好古怪呀，他怎么能过去了他又回来呢？张昭仲也觉得有些疑惑不解。张昭仲心想，他过去他还能一转眼再回来吗？张昭仲在这左琢磨右琢磨，琢磨了半天，忽然说，哦，我明白了。